真正放下了才是觉悟。他老人家当时举个例子给我，让我明白一个道理。他说桌子上第一边放个铜板，这边放个金币，现在说随你拿一个，你要拿一个。那我们当然要金币嘛，不要铜板嘛。这就说你觉悟了，你一定会挑，挑得正确啊。不觉悟不懂的，他看这个铜板不错啊，尤其铜板是新的话，哎，很好看。那个金币要是旧的话，哎，还没有铜板好看。你要哪个？我们懂得这个含义啊。真的觉悟了，你怎么会不挑佛菩萨？你肯定到那去了嘛。六道里面，你真的觉悟了，你肯定选择极乐世界。你还会再干这些傻事吗？第九，设施各法亦成门，此门表言处无碍。以上八门，恒是云容之相，此是术士。设施者，过现未三世，每世又各有过现未三世，于是成为九世。九世互入，唯一总世。总世与前九相合，而为设施。前面八门，用现在的话来说，是讲空间。讲相应。这个无碍。相应无碍，相容相即，讲微细案例。全是讲的空间。我们已经知道了，变法界虚空界是一体，这关系是一体。那在时间上讲，有过去，有现在，有未来。是不是也包括在里面呢？没错。为什么？时间跟空间也是在一念当中生的。它也不是真的。自性里面没有时间跟空间。我们在前面八门里面能够体会到了。这一门呢给我们讲时间。文里面说此门表言处，言是长时间。延长了，粗是短粗，短的时间。无碍就是没有长短了，一念就是无量劫，无量劫是长时间，一念是短时间。无量劫就是一念，这华严经上说的。念劫圆融。念是短时间，劫是长时间，圆融的。
自在的，没有障碍。啊，所以如果要问，这成佛，断烦恼成佛，需要多长的时间？从理上讲，一念嘛，一念觉悟了，凡夫就成佛了。啊，一念迷了，佛就被变成凡夫了。啊，佛会不会变成凡夫？佛不会了。为什么？佛不会迷。啊，觉了之后不会再迷了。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大经里面很清楚很明白，还不是一次告诉我们，屡次的告诉我们，佛菩萨慈悲到极处啊，时时刻刻在点醒我们。什么时候我们真的觉悟了？什么叫觉悟呢？放下就觉悟。啊，这个要知道，没放下了，还是没觉悟啊。没有觉悟这个状态之下，那就要常常点醒你。啊，悟有两种，有解悟，有证悟。啊，解悟明白了。做不到，做不到，是不是真的理解了呢？张家大师当年告诉我，没有，不要以为你觉悟了，你以为你觉悟了，这是很大的错误。啊，真正放下了才是觉悟。啊，他老人家当时举个例子给我，啊，让我明白个道理。他说，桌子上这一边放个铜板，这边放个金币，现在说随你拿一个，你要拿一个，那我们当然要金币嘛，不要铜板嘛。哎，这就说你觉悟了，你一定会挑，挑的正确。啊，不觉悟不懂的，再看这个铜板不错。啊，尤其铜板是新的话，哎，很好看。那个金币要是旧的话，哎，还没有铜板好看。你要哪个？我们懂得这个含义啊，就真的觉悟了，你怎么会不挑佛菩萨？你肯定到那去了嘛？啊，你肯定选择十报庄严土，你不会选择六道轮回。啊，六道里面你真的觉悟了。你肯定选择极乐世界，你还会再干这些傻事吗？啊，你看看，就在我们眼前，念佛往生的，啊，给我们展示出瑞相的。
那人家觉悟了，就是万缘放下了。啊，觉悟之后的样子是什么呢？真的，一部《无量寿经》，一句四字洪名，不说六字，阿弥陀佛。啊，除这个之外，他心里面干干净净，一无所有。什么牵挂都没有，他走得自在啊，走得潇洒了，啊，真的走了，啊，一点不是假的，啊，他家的邻居附近的人都看到啊，啊，他们家放光啊，他们家有异香啊。这都是在末法时期来给我们做证明的，真正觉悟了。啊，觉悟的人不再干傻事啊，觉悟的人不会给自己添麻烦呐，啊，都觉悟了。觉悟的人也不会给释迦牟尼佛添麻烦。啊，这正法久住啊！啊，所以我们今天从觉悟，啊，觉悟是有了，啊，没有办法走向觉悟，就是我们的自私自利没放下，我们的名闻利养没放下，我们对于五欲六尘的贪念没放下，啊，我们贪嗔痴慢的烦恼习气没放下，所以虽然在大经里都听明白了，听清楚了，在日常生活当中依旧是烦恼当家，不是觉性当家，觉性就是菩提心。啊，菩提心我们用十个字来表法，大家容易懂啊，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正觉、慈悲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